今天咱们说一说半仙儿飘了这个事。最近呢有几条评论，我不知道你们注意没有，说最近半仙儿飘了，总干一些让大家摸不着头脑的事儿，或者说跟原来不一样了。你们出于我这个角度来想的话，我不知道你们会怎么去做。从去年开始，甚至来讲从前年开始吧，这当然最主要还是从去年的高峰期开始，在做这个救援开始，一直就没有停，每天能接到各种各样的求救电话。当然我是一直没有发这个段子，没有发这个段子的主要原因是什么呢？我认为我们在做这个事情的时候，我们认定为它是一个好的事情，那做好事做善事，而拿出来让大家知道，博取大家的同情啊，或者说博取大家的认可，而达到卖货的目的，那这不叫做好事，这叫做等价的交换。那我更把它形容为是一场生意，是一场买卖，用我们现在的付出呢，来得到大家对你的回馈回报，赚钱的目的，那还叫好事吗？也算是吧，反正我觉得它是一种等价物的交换，是一种交易，不算是纯粹的公益性的行为，所以说没有去发它，你总要让我心里头留取一片净土吧。那随着救援的时间越来越长，随着救援的事情越来越多，你会发现一个根本的本质性的问题。第一，一定是产品质量本身出现了一定的问题，导致它的故障率高。第二，是我们本身农民这个层次，他的认知普遍不够，甚至来讲他连基础的一些个东西他都不知道，甚至大多数人连一块电瓶是个12伏的他都不知道，他对于本行业本职业之内应该干什么他也不知道。这是一个社会性的问题啊！我一个人再厉害，我觉得我一天能够救援20个就已经很不错了，那我一个人能力再强，超越不了20个，那其他的人怎么办？我们中国有多少亿的农民，有多少亿个目前存在同样的问题？我在想，我如何才能去解决最根本的问题？那要去解决最根本的问题，那在你们看来就是飘了，有点不切实际了，甚至天天的来回跑什么？已经有半年的时间没有去好好的在修理部去正经的修了几台车了，这儿一趟那儿一趟来回的跑，最终跑的意义是什么呢？这大半年我花了有10多万块钱，当然修理店赚了一部分，还有就是说快手小店赚了一部分。家人也劝我，朋友也劝我，很多人都劝我说，老弟你别折腾了，你这样人设会崩的，你在家消消停停的，你说你干点好事，卖点货，做点直播，一年100来万的收入是没问题的。我知道它没问题，对于我现在来讲，在家直播卖货就在那儿，老铁们你相信我，9块9上车是没有问题。当然做一些个所谓的噱头嘛，做一点好事，免费给修个车，给分享一下知识，给点钱。但财富这个东西你们是怎么理解的？财富不会凭空而生，这是必然的事情。财富是需要转移的。你比如说我年收入能达到100万的前提下，我这100万从何而来？重新印刷出来的吗？不是，是一定是从你们的身上转移到我个人的身上而已。财富的定论就是这样，是转移。那从你们身上转移到我的身上，我觉着于心不忍。这个不忍并不是说觉得谁可怜，觉得说谁的钱不应该赚，让别人赚这个钱也应该赚，但问题的点是在哪儿？我是一个真正在家种地的人，不是网上的噱头，我是真正种地的一个农民，我热爱农业。后期走到农机业，也纯粹因为是农机是为了辅助农业而存在的。那我是一个种地人，我是一个农村的人，你让我将我所有的财富来自于你们，就像是我现在伸手冲我妈要钱一样，我觉得于心不忍。
那我要想办法将这个财富转移，从其他的方向去转移，甚至来讲，如何才能去带动你们直接给钱？那跟现在所谓意义上的扶贫有什么区别呢？那就是教育。我的段子更多的是存在教育性的意义，是让你们能够真正认知到这个社会底层的逻辑。当然我们现在来讲，种地它一定是不能大富大贵的。如果种地能够大富大贵的话，我们连种地的资格都没有。但至少我们能够保证温饱，保证家庭的收入稳定，这也是长期的一个战略策略。大多数人是愚钝的，大多数人是贫穷的，是正常的社会秩序，但我们要了解它。更多的人是不知道自己买了什么车，不知道自己车什么毛病，怎么才能让你们得到重视？今天说的有点多，可能后面说的都说的有点偏离了我原本想说的初衷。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懂我现在正在做的一些个事情，它不是一个小的事情，它在整合农机的后市场，它要将它的资源汇拢，到最终来讲，到用户手中，到于老百姓手中，到农民手中，它一定是能够得到优质的服务以及优质的产品的。那我们中间从谁那里剥削了呢？企业、金融机构将他们的利润点变得薄，包括经销商，是这么一条路。